班蓝叉就一怪物，各班注意，下午进行集合。干嘛？
吃饭了。阿姨，两个。小花，这些小东西被你宠的都学会挑食了，天天都趴在这儿等你过来。阿姨，小花，小花，以后我不在的时候，你千万别上楼了。你妈是不是更年期呀？每天从窗户里就能听见她跟那瞎嚷嚷。她不是我妈。太阳打西边出来了。这是你爸借给你的，他害怕我吞了他的钱不成？我明天取回来给你。Thank you.
做好了，还要三请五请的。我不饿。严重的事儿，你能迟到你？你回去补份检查给我。你过来。你今天去哪儿了？为什么没去考试？哼，小小年纪就在学校里搞早恋。跟那些男孩子不清不楚的，学校电话都打到家里来了。你跟你爹一个德行。你闭嘴！你走走，永远别回来。没事吧？哎。知道你被抢了，可是现在我这边的条件也不好，你在姨妈家，至少我放心。小刘，慢点啊！妈妈现在真的很忙，不和你多说了，你赶紧回家啊！南特尔同学，周瑶，我喜欢你。我清楚的知道，我喜欢上了你。无论谁都无法阻止我对你的喜欢。南特尔，怎么回事？别闹了！
兰特，妈妈帮你联系了一个新的学校，原谅妈妈，暂时不能把你接过来。这边签下名字。哎，好，在这边领位子。嗯，谢谢。你住哪屋？我帮你。谢谢，我自己来。哎，客气啥呀？跑进来了，啊，就这儿了。哎，我说你呢，举手之劳，不用谢我。哎，你说这屋子这么小，连个风扇也没有，快热死我了。雪，你压到我的鞋了。妈，怎么了？哟，这怎么跑出猫来了？小花，哎，同学，你不知道宿舍里不能养猫啊？哎呀，你们这个宿舍也太简陋了。你记得周末把那个脏衣服、床单什么的带回家里洗啊。尊敬的各位领导、老师，亲爱的同学们，大家下午好。这不叫什么？这不是咱宿舍校董宇吗？市艺校迎接新学年文艺演出，现在开始。
哎，翠啊，嗯，碟呢？这呢。我记得我让你放的是《因为爱所以爱》，你为什么给我放张雨生的歌？我差点没对上，你知道吗？哎呀，你就对口型什么不一样？不是王天喜，我跟你说，你今天对的简直是天衣无缝，特别的棒。你知道刚才我关注到底下有好多小姑娘的感动，有吗？好，小姑娘跳这个东西。小心一点儿，你小心一点儿。走啦，走啦，走是个女生，知道啊，高老师，打今儿起我改名字了，向文飞，文化的文，飞翔的飞，您可千万别念错了。吊儿郎当的你，你不愿意在这待着，你就出去。出去就出去。留级三年了，还不知进取。我就是咱们这个班这个学期的台词入门老师，请同学们翻开书。
自选一段朗读给大家听。夏冬雨同学，到。轻轻的，我走了，正如我轻轻的来。我听。我们能不能再换一种方式？轻轻的，我走了，正如我轻轻的来。我听。老师，我哪里朗诵的不对吗？首先，你的口型啊，没有必要那么夸大，面部表情和声带都要放松。再来，轻轻的，我走了，正如我轻轻的来。继续。我轻轻的招手，作别西天的云彩。先这样吧，请坐。向温飞，向温飞同学，嘛呀？读台词啊。杜二爷，在。你别在了，先坐下。接下来的这位同学名字很有意思，叫兰特。在繁华的巴黎大街路旁，站着一个衣衫褴褛、头发斑白、双目失明的老人。他不像其他乞丐那样伸手向路过的行人乞讨，而是在身旁立一块墓碑，上面写着：“我什么也看不见。”老师再见。谢谢大家。轻轻的，我走了，正如我轻轻的来。轻轻的，我走了，正如我轻轻的来，轻轻的，我走了，正如我轻轻的来。
让你转学。你想多了。表白？我是故意的。我们俩扯平了。哎，你们是哪个学校的？哎，好啊，好啊。哎，你给我站着！哎，快走啊！快走啊！走啊！兰特尔，今天来学校找你那男孩是谁呀？是我以前学校的同学。找我的，找我的。喂。哦。他在，他在。兰特尔找你的。喂，喂，兰特尔，我是姨父。哟，兰特尔回来了，来来来，快进屋，快进屋。哎呀，还买了生日蛋糕，他知道你今天过生日，特地给你买了个生日蛋糕。回来了，先给寿星倒上酒。谢谢，姐，真不愧是你儿俩呀！说是给我过生日，结果做的菜都是闺女喜欢吃的。姐，我先敬你一杯，谢谢你这些年对兰特儿那么好的照顾。来，不敢当了。来，吃菜呀、啊。怎么样，兰特儿，在学校里还待得惯吗？有什么待不惯的？别说，还真是挺难为你的。为了离开这个家，你可真够拼的。旷考，做检查，戏弄老师。哎哎，你干嘛呀？干嘛？我这话还没说完，你怎么你又走了？姐，不是你说这话，你说吧，他还是个孩子。你别跟他置气啊！这些年，你一直照顾他，现在他也长大了，让他去寄读学校，去锻炼一下，也不是坏事。我照顾你们母女俩，可谁可怜我呀？姐，姐。这样，你看这孩子没有？他就是这样，他来了，他也不收到，来哪儿了？
十四是十四，十四是十四，四十是四十。哦，放假了，成本了，拜拜。行，你们干嘛去啊？哎，宿舍就你一个人？嗯。吃这个好的快。那天晚上谢谢你啊。客气什么？你是新生，不知道而已。走了。千万别给他开门。整个宿舍楼只有你们501有备用电源，不用多可惜。有一个，哦，哎，这种是熟的吗？嗯，这种，嗯。我小时候也被父母逼着学了不少乐器。每一个喜欢的，你为什么要改名字呀？我不喜欢以前的名字，给我起名字的人永远都不知道我是怎么想的。嗨，其实我自己都不知道自己怎么想的，只不过不想被人家控制。哎，我是一个人也过，你为什么没回家？出去。不会抽烟。在这等我一下，我去还钥匙。兰特。
你怎么在这儿？这钱不够啊，哥。烦不烦？让开！哥，哎，你又在这抽水是吧？你把钱还给他。要你管闲事儿啊？哥哥哥，让开啊！滚！别打了！别在这待着了，赶紧走。兰特，谢谢。今天幸好有你们，不然我得吃大亏。小梅。我知道你想说什么，什么都别说，也别告诉别人，求你了。哎，小赖，就是他！哎呀，站住！站住！妈，你这是给谁赌气啊？你这是在害你自己，你知道吗？还让我给你说多少次，你母亲的死呢，纯属是个意外，我根本没有做对不起你母子的事情，就是你害死了我妈，我是永远不会原谅你的。别以为考上重点高中就买什么自行车，等以后考上重点大学再说吧。还有一包，拿回宿舍你自己吃。我走了，好好上课啊。爸，这钱你拿着，我妈的药别忘了买啊。哎。
卡农呢，是复调音乐的一种，它并非曲名，而是一种曲式。字面的意思呢，就是轮唱。简单的讲，就是由多个声部的旋律给人连绵不断的感觉。血管肉瘤，筋膜前高发的恶性肿瘤，内脏破裂了，因为失血过多，会导致他慢慢的昏迷而死。好在他已经感觉不到什么痛苦了。到家了，来吧，下车吧。来抱。爸爸。哎呦，到家了，到家喽，小兔兔要拿好哟。走，回家。回家。
下我还是孩子，别碰我！你根本就是不想让我好好过日子。办公室就听着你们吵吵，谁呀？那是向文飞，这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是怎么着？以前在学校见你一面，那比见领导都难呐！啊，最近是醒悟了还是怎么着？我这不是怕高老师您太想我吗？再忙也得常过来让您看看。怎么跟老师说话呢？高高在上的高老师，我又怎么得罪你了？你看看你，打扮的不伦不类，说话流里流气，你就是个变态。高老师。谁呀？啊？您不能随意侮辱学生的人格，请你向向文飞同学道歉。就是，高老师应该道歉。高老师应该道歉。这话我说的是有一点过分，如果伤害到你了，我跟你道歉。什么？对不起，向文飞。
说说你们啊，暖瓶不要钱啊？这不胡闹吗？啊，我们是搞艺术的。高老师，年轻人做工作，别那么多抱怨啊。不是这么回事，主任，您给评评理。拿斧子，努力。是。浩然，出列，加殴，继续加殴，加殴。嗨欧嗨欧嗨欧，小欧欧嗨，想吐是吧？好像不是这样唱的，吐干净。这山东对口型，这你都看不出来啊？哦，朋友，你欧哦哦，哎呦，晕了是吧？我搀着你加欧，加欧嗨。什么情况这是？喂，你没事吧？骗子，骗子！杀了你！你以后再敢骗人唱张雨生的歌，看我不弄死你！哎呀，兰特，你把我的活给抢了。看来你的小花跟他的新朋友已经混熟了。兰特，你应该去报考一所艺术类的大学。猫是没有什么理想的，但是人可以有。我回教室了。小花，小花，过来。
别担心，我陪你作伴。看得很清楚，那个人就是那个你经常教会家打牌的男人。我们报警吧。别再说了，你故意想呀？这事不和任何人说，你出去对你没什么好处，你懂不懂？那就拜托你们了。是来找兰特儿的吗？
车？他请假了。哎，我是夏冬雨。哦，我记得你，能帮我个忙吗？可以啊。帮我把这个信给莱特，行吗？嗯，谢谢啊。你先在这儿休息一下，我下去看看。兰特儿，妈妈要为过去对你的亏欠向你道歉。很难用一言两语说清大人们世界里的无奈。你已经长大了，一切都才刚刚开始。要走的路不一定是平坦的，但一样可以精彩。
我对你很有信心，你要做到的就是放松。你要记着，过程大于结果。感动吧，台灯是我贡献的，椅子是我搬的，这个创意可是我想出来的，这个电源可是我发现的。要是被宿管科奶奶看见了，你们的心思就白费了。放心吧，向飞他无所不能。哟，我看未必，有一件事儿向飞就做不到。开玩笑，还有什么事儿能难倒我？哎，埋下。你猜。送你。哎，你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你那个录取通知书到了吗？我都急死了。哪那么快啊？人家兰特都不急，你急什么？说不定
快递员叔叔正拿着录取通知书在来的路上呢。就是，我看啊，悬。滚！哎，别老提我通知书的事儿了。我请大家吃火锅，四川麻辣小火锅怎么样？火锅，火锅，火锅，火锅！说话呢，我是在安慰兰特。想好了，不能再浪费时间了。我要去世界上最美的地方，开一间属于我自己的糖果屋。人生就是要充满多彩、自由、绚烂。对，人生就是要自由绚烂。我支持你。兰特尔的录取通知书已经到了，他马上就会离开你了。你别做梦了。你以为那些信都是兰特尔回给你的吗？是我，都是我写给你的。你没有把我的信给兰特是吗？为什么？是我第一次喜欢你的人，就这样吧。再见，丑小鸭，再见，鸵鸟来。什么？这个。你朝思暮想的录取通知书，兰特儿，你录取通知书到了，可是怎么已经打开了呢？其实几天前就已经到了，是我扣下的。兰特儿，你有什么了不起啊？凭什么你想要什么就有什么呢？你想要爱情，周扬的眼里就只有你。连我去表白都被他拒绝了。通知书是我藏的，我就是嫉妒你。既然你已经拿到通知书了，我就祝你早点从我眼前消失。哎，
盛开过的花，岁月的风带它去了哪儿啊？就这样忘记吧，怎么能忘记那昏黄色的深情？你的他，指尖燃起的火，后头也香。褪色瞳孔里的星辰在坠落，总也是这样吗？你也是这样吗？目送了太久，忘了出发，说不出是亏欠，等不到是回报，这样老去吧，老去吧，就这样忘记吧，怎么能忘记那墨绿色的纠缠你的他，窗前流淌的歌，衬衫盖过的花，岁月的风带他去了哪儿啊？好吃呀。
好，总有些遗憾吧。光阴它让纯粹蒙了灰，如此的孤很深，又摇摇欲坠，倒影中的轮廓，他是谁？你也是这样吗？你也是这样吗？目送了太久，忘了出发，说不出是亏欠。到时回答，就这样老去吧，老去吧，就这样忘记吧，怎么能忘记呢？墨绿色的纠缠你的他，窗前流淌歌，衬衫盖过年华，岁月的风带他。